行啦，来喝点粥。你包的。发生什么事了？手艺不错，要是加点葱花和麻油就好。不要转移话题。你辛苦了，快回去吧。你知不知道你都烧到快40度了？没事，死不了。那。要不要再吃点？我把一东东那碗给你拿过来。又是他背我回来的。是啊，我们两个把你弄回来了。小贤大哥，我能不能问问你啊？这个混社会到底是为什么？为了让日子过得更有意义。今天你打我兄弟，明天我抢你地盘，有什么意义？那你们每天想考第一，想上大学继续考试，又有什么意义？这样离开学校进入社会，就有个好本事啊。所以啊，最后不都得混社会吗？对了，我想跟你说一件事。嗯。我放弃了北大的中文系保送。你不去北京了？当然不是。我只是不喜欢那个专业，我想自己考，但是还是有点怕。最重要还是你自己喜欢，喜欢就好。哎，你刚刚是不是有点怕？我有吗？你不喜欢中文系，那你想考什么专业？我还没想好呢。但是曾航一直让我学建筑，你觉得怎么样？学建筑，这么四平八稳的专业，不像你的性格。那你的意思就是我也应该去提前混社会了？好啊，我罩你。好了，你快回去吧，这不还有他吗？好，那你再休息会儿吧。小建哥，
还不走啊？准备住我这里？小小呢？早走了。我也走，我也走，我走，我走。哎，谢谢。客气。你干什么呢？